我在玄天派当了350年的咸鱼，师姐捉妖我捉鸡，师兄捣药我捣蛋，师傅打坐我打呼，是以宗门搞末位淘汰之时，我以当之无愧的吊车尾被逐出去，众人拍手叫好，直到妖兽侵山，大肆屠戮修士，我以一己之力驱逐万妖，众人才恍然大悟，糟糕，财源才到大动脉了。玄天派10年一度的宗门业绩考核结果即将出炉，众弟子蹲在山门口翘首以盼，生怕自己登上黑榜，又要加班加点捉妖。大师兄神情紧绷，大师姐呼吸急促，只有我不慌不忙，短板凳坐在队伍后面嗑瓜子，吃一口，呸一口。早知道上次在永宁村除妖就不该心软放他们走，不然就能多攒几颗妖丹了。大师兄眉头紧锁，一脸懊悔的走来走去。在玄天派1年能拿12万灵石弹药大小周，捉妖压力还大。去青云宗只能拿5万，但没有每年100颗妖丹的硬性指标，还双修。要是宗主真那么狠心开除我就跳槽回青云宗。大师姐掰着手指碎碎念，一副咬牙切齿的模样，则杞人忧天。宗门业绩考核一向看重修仙经验，资历越老越吃香。大师兄周末在玄天派打了500年的工，捉妖炼药样样精通。大师姐柳莹虽然200年前才跳槽过来，但也有400年的修仙经验，而我有师傅凌霄尊者谢兰他老人家当后台，在宗门混了350年，没人敢对我说句重话。身为玄天派弟子里最老的3根油条，想也知道垫底的不会是我们仨，慌什么？师姐听完忍不住冷笑，你懂个啥？宗主去了趟天山派，把他们那套末位淘汰制学了过来，这次管你什么身份，元婴期以下的修士一律按妖丹贡献度排名，排名后10位的修士上黑榜，最后1位直接驱逐出玄天派。于贤，你长点心吧，认识你这么久就没见你捉过妖兽取过妖丹，这次宗主狠下心要整治玄天派的裙带关系，要是你被逐出去，连师傅都保不住你。师兄看了我一眼，似乎缓解不少焦虑。是啊，于贤，有你在，我和你师姐应该不会掉车尾了。你师兄我上个月刚买了套临海大平层，还有5万灵石的贷款要还，可不能在这个节骨眼上掉链子。我师兄话音刚落，山门大开，一张10丈高的榜单飘出来，金光四溢的大字闪烁着此次考核结果，让众弟子看得分明。师姐和师兄高居红榜榜首，并列第一，每人奖励1万灵石，而业绩不达标的黑榜榜单最末写着我的名字于贤。自己的失败固然可怕，但同门的成功更是令人心寒。古人云，修士皆好财。过了350岁还没升到金丹期，就会被宗门辞退的诅咒，诚不欺我也。想我于贤在玄天派勤勤恳恳摸鱼，兢兢业业混日子这些年，被师傅生拉硬扯修到筑基期后期，距离金丹期只差临门一脚，却当着一众师弟妹的面被辞退，叫我的面子往哪搁？我吐掉瓜子皮站起来，高举右手拳头，我反对。宗门修士当以修行为先，保护百姓为己任，何时以杀妖贡献妖丹数为唯一标准？反对无效。宗主道袍飘飘出现在山门半空，捋着下巴上为数不多的几根须须，居高临下的睥睨我。于贤，你资质平平，成日正事不干，每年光薪资就要拿去10万灵石，还要补贴你吃穿，你说说，百无一用，还有什么脸赖在玄天派？我要是你，就自己拿块豆腐撞死，也能给你师傅省点口粮。我气得直掐人中，跟宗主叫嚣，我怎么没用？宗门食堂的鸡是我捉的，昨晚大家伙吃的烤鹌鹑蛋是我掏的，我上敬师傅，有爱同门。宗主嘴角一抽，拂尘一甩，指着我鼻子，你还好意思说有爱同门？你师姐下山捉妖，你在后山捉鸡；你师兄坐树下捣药，你窜上树捣蛋；你师傅打坐宣讲，你躺蒲团打呼，鼾声响的我在山堂里都能听得到。目无尊长，吵闹扰民，浪费灵石，连给师弟妹当榜样都做不到，干啥不行？跟宗主我吵架，你是第1名。我被针对的哑口无言，宗主嗤笑，别的不说，光妖丹这一样你就取不出来，连妖都不敢捉，你还当什么修士？那是因为够了。